不课是随风刀，没有错。我们最近就是学测刚结束没多久，接下来有些学生开始要慢慢的去准备指考。在准备读书上面，其实有几个大家比较常会去介意的几个重点。第一个就是我们在读书上面时间管理的问题，然后再来第二个是我们怎么样可以专注的读书，因为时间管理好之后，我们就是要读书的时候要够专注。然后第三点就是我们应该要怎么样把我们专注吸收到的知识如何归纳重点，然后吸收进去。好的，那我们今天就要来介绍5个学习的工具，帮助一些学生们在准备指考上面可以越来越好。首先第一个就是我们的 Forest， 这个 app 非常的有趣，它就是一个训练你专注的 app， 因为每个人都有一只手机。可是手机其实很多人有手机成瘾症，像是我自己觉得我有时候也会有。比如说我在做一件事情，在看书好了，有时候很容易手机放在桌子上面，你就很容易拿过来，然后就看了一下手机，就想滑它，然后就因为这样就分心了。那之前我们也有讲过说，一旦你分心其他事物之后，你要再回来原本读书的专注度的时候，已经要花个10几20分钟才能够回到原本专注度。那现在就有一个学习的 app 可以帮助我们训练我们的专注。比如假如你要专注2个小时好了，你就可以设定2个小时，那你的手机的画面就会只有一棵树的画面。那你如果那时候拿手机出来滑，那个树就会枯萎掉。那如果你都没有去分心，它2个小时后这个树就会成长变成一棵大树，它就会让你有一个动力去专注的读书这件事情。那它真的也很特别，是假如说你真的在这个 app 上面累积到一定的分数或积分，它真的会在现实生活中的雨林帮你种一棵树，是不是超级酷的？接下来介绍第2个工具 Habitica。那如果喜欢玩游戏的 book 们，千万不要错过这个工具，因为它就是一个可以培养你习惯，还有每天要做的事情，还有待办事项一个非常好的工具。因为我自己本身就是一个游戏的爱好者，所以我觉得这个工具非常适合我去用。首先，它就是分成习惯，然后每日任务跟待办事项。然后在习惯的部分的话，很有趣的是，你可以去设定有利的习惯跟有害的习惯。如果今天你做了有利的习惯呢，它就会帮你增加经验值，那就有点像是练功打怪，你就会越来越高等。那如果你今天做有害的习惯，它就会帮你扣你的经验值，或是扣你的生命值，那你的人物就会越来越下降，所以这是一个蛮有趣的设定。所以在这边就可以设定你的每日任务。那如果你每天都有完成的话，一样就增加你的经验值。然后你就会慢慢的升等。那再来最后一个是待办事项，待办事项跟每日任务的差别是，待办事项它有截止日期，所以在截止日期之前，你都可以去完成这项任务。那这项工具很有趣的是，它甚至有工会系统可以进行社交。比如说今天我一个人感觉没什么动力，我就可以找我朋友说，我们都一起来用 Habitica， 我们就可以在工会里面就是晋级，然后转职，然后就可以来互相监督，说，你现在等级很低。比你的朋友还要低，你就会有压力，你就会想要把事情做好，所以你就一直不断 push 你去做好你该做的事情。那虽然这个工具目前只有英文版，但是它的功能界面不会太难，基本上就像是游戏的方式去进行，所以book们还是可以尝试看看的。好，介绍第3个就是 Google 日历。那大家可能会觉得说，哇，这个日历东西算是很普遍的，但是因为我们现在每个人其实工作都非常的繁忙，其实我们都需要一个像是小秘书的角色。Google 日历虽然你都有，但你真的会用吗？所以里面的话呢，它可以在有一个加号的地方，按了那个加号之后就出现3个东西，第一个就是目标，第2是提醒，第3个是活动。那我现在讲一下活动。好，活动很简单，比如说我今天有什么样的活动，我就是把我的行程 key 上去，那你就可以透过这个东西去检视你的活动。那再来第2个是提醒。那提醒是什么意思呢？比如说你安排了一个提醒在那一天，那只要你没有去做，比如说我安排一个说我要 po 贴文，那如果你没有 po 贴文，它就会一直出现在那里，只要你没有点掉，它就会一直不断出现提醒。最后一个是我觉得是一个非常聪明，而且是很少人在使用的一个功能，就是目标。这个功能很有趣，比如说我今天想要规划说，我希望培养阅读的习惯，我希望一天可以读可能2次书，然后甚至是每一次30分钟。那它这边就可以设定说你要的频率，还有时间的长度。它就会每天去帮你安排你空档的时间，去帮你执行这件事情。那它也会一直问你说，这个时间可不可以做这件事情？这个时间如果你不行，你就可以把它调到别的时间去做，就等于你有一个手机版的妈妈去一直不断提醒你的目标。那其实它还有一个非常聪明的地方是，你如果读书读久了，他会突然发现，其实你平常都是在晚上的10点开始读书，这个频率很高，那他就会很自动化的去帮你把你的阅读时间排在那个时段，也就代表说那个时段应该是你最好的一个时段，所以它基本上可以说是非常人性化的设计，它可以直接安排在你最适合的时间去帮你做这件事情。再来讲到第4个 Dynalist。
这个呢有点像是数位版的空白笔记本，所以你就可以放你的，比如说主题，我们一般在写笔记的时候，很常会写标题，然后再写里面的内文。那它的好处是什么？它其实功能非常的多样化。比如说，你可以在这一个小标上面前面加上一个方格，成一个待办事项，甚至你可以用时间去提醒你去做某些事情。我觉得它这个东西好用的原因，是因为它除了可以多人合作，比如说今天是一个团队的一个任务，或是说一个小组，或者是说你在读书上面，你对这整章的重点，你有一块重点不熟悉，所以你可以在前面设定说，我可能每一个礼拜之后，我还要再回来看这个单元。好，最后要介绍一个 APP， 就是 Toggle。Toggle 这个东西其实非常好用，因为我们都知道，其实很多时候我们在读书的时候，就会以为我们今天可以读3章英文单元，但是结果发现，怎么才读了1章，这整个下午都不见了。或者有时候我们觉得说，好像怎么时间过得这么快，我明明今天要完成这么多事情，为什么我只读了一点点东西？因为时间管理大师说过一句话，其实我们在做时间管理上面，首要做的第一件事情就是记录我们的时间。那 Toggle 就是一个非常好用的记录时间的工具。比如说我今天想要说读英文第6章节，先写下来，然后就开始计时。比如说你自己以为说读英文1个章节可能需要花1个小时，可是你记录下来会发现，哇，其实读到2个半了。所以它会帮你去做记录，然后甚至是用数据图表的方式，就告诉你，你这整个礼拜你大概花多少时间在读什么，多少时间在做什么事情，你就会很清楚的知道你把多少时间浪费在哪里，或是你会知道说，我原来做一件事情需要这样的时间，你对你的时间掌控就会更稳固。那它当然也可以当成番茄钟的功能去使用，它里面有内建番茄钟的功能，比如说我可以设定25分钟响一次。那基本上这个功能它 APP 也有，然后网页版也有，所以基本上你在任何地方你都可以去使用这个记录时间的工具。今天比如说你平常读英文的时间就是早上9点到12点，它就会每一次9点到了，它就提醒你说，你要记得去记录，你要开始读英文，所以它9点的时候就会去提醒你这件事情，所以你就不会忘记计时，你知道吗？就很方便的一个工具。那这个东西的好处在哪？是因为我之前有尝试过记录自己的时间，而且它最后它会用一个这样子的一个图像化的方式去呈现，你就会发现，哇，原来我1个礼拜浪费了这么多时间在做某件事情，或是原来我以为做这件事情只要一点点时间，就我发现其实它时间上是需要比较多的，你就更可以掌握你的读书的 tempo 跟你的频率，还有你需要的时间。那你在下个礼拜就可以优化你的读书进度。好的，那以上就是5个学习的工具，不知道 Book 们你们觉得哪一个工具最符合你们现在最需要的工具呢？可以底下留言告诉我们。那基本上这5工具都是我觉得在学习上非常实用的。手机除了可以玩游戏或者玩社群媒体，还是有非常多好用的工具可以使用。那这些工具呢，比如说像是如果你的专注力不够，你就可以用 Forest。如果你觉得你想要培养习惯，但你常常没有动力的话，赶快揪你的好朋友一起加入Habitica 的行列。那如果你觉得你自己可能在时间控管上的问题，你就可以使用 Google 日历。那如果你需要一个电子笔记本的功能，你就可以使用 Dynamics。还有我们最后提到的记录时间的工具，像是 Toggle。希望每个人都可以拿高分，然后考到自己心目中想要的学校。那最后让 Book 我们的问题就是，你觉得这5项学习工具，你觉得哪一个最实用呢？底下留言告诉我们。你今天阅吗？如果你喜欢这部影片的话，请分享给身旁正在考试或是需要学习工具去管理自己的人。那就这样啦，分享、订阅、按赞、留言、关注我们，拜拜。